大家的睡衣都是什么样的？什么颜色呢？有水蓝色跟粉色。可是我觉得穿睡觉嘛，就是它会飞起来。你早上就是它不盖着你，盖着头啊。像我一般都一睡。对啊，我也是，我终于等到了。作为一个偶像，你们家不太方便。这个还真没有，下面都没有，一般都是穿就很简单的。但是我的睡衣是那种。欢迎来到偶像万万岁！恭喜你得到一个特权，你可以指定一位成员做指定的表情。我们的目标是没有节操，你懂的。Go！ 嗨，你好，我现在派给你个任务，你做一个你认为你最猥琐的表情，好不好？3、2、1。你现在做了一个很猥琐的表情，你如果开心的话，你可以找一个人做一个更猥琐的表情，好不好？现在这个任务交给你了，去吧。过来。Come on， 阿姨，嗨。你要做一个很厉害的表情，1、2、3。我们来做一个娇羞状的吧。我们来去寻找下一位。有情报说他好像在试衣间里面，那我们赶紧过去看看吧。酷酷啊！他果然在这里。你的任务是，名字叫做气死宝宝了。哼，下面要由你去找下一个人，所以我把这个交给你。哎，冉冉，好。大家想看到我们的可爱的成员做抓狂的动作是什么样子吗？下面就由宋欣冉来给大家表演。好啦，那么现在呢，我要去寻找一下呆萌前辈啊，他在哪儿？就让你做一个表情，做一个表情，好，来吧。对，我就是最后一个，所以我们任务就是完成了，对吧？完成了，你就整到我。睡什么睡？起来嗨！大家好，我们是 SNS48。我是属于起床一睁眼，从睁眼开始就非常清醒，绝对就是不会骂人，不会干嘛的。谁敢说自己从来没有迟到过？那来说说我们各自队里有什么，就是有谁是那种起床模范，就永远就是踩着点就是准时到的？我的队友他就是每天负责叫我起床，每次都是第一个坐上班车的人。那我们队是属于很现实，就是怕扣钱。很现实，一下子刺破了你们队。真的很现实，就是怕扣钱，就会一定踩着点，就是去车上坐着，不然就会扣钱。对。你知道当时我们队里，我们的躲队，他有一个就是就一般就照镜子不是拿手机前面的照嘛，但他手机他壳的话翻开里面有个镜子，我当时觉得可高端了，让他专门给我买了一个。你知道怪兽有多夸张吗？他把镜子放在枕头底下，嘿，关着灯，他晚上睡着的时候把那个镜子抽出来，他关着灯也要拿出来照。而且最可怕的是，他没有镜子的时候，他会拿自己的手假装看到自己的样子，然后觉得挺好的，然后就放下。比如说我跟张宇哥呢，就是母子，对，就是这样，就是因为我们俩关系好嘛，然后张宇哥就可能年纪比较小，然后粉丝就说你们站在一块儿有那个母子像啊，非要给我们定一个 CP 这样，对，非要分什么分手，其实我们就是好闺蜜了。什么颜色呢？有水蓝色跟粉色，但是粉色我已经很少穿，还是蛮少女心的，有一点点了。可是我觉得穿宽大 T 恤睡觉嘛，就是它会飞起来。你早上就是它不盖着你，盖着头啊，下面都没有。
像我一般都不穿睡衣睡觉。对呀，我也是，我终于等到了你。我希望裸睡。入团之前我都是裸睡的，但是我们现在不是很多人住在一起嘛，然后平常也有室友啊，就不太方便。但我觉得那边穿那种花花的那种，就小公主小飞袖，然后那个长裙啊，白色那样。啊，这个还真没有，真没有吗？一般都是穿就很简单的纯色的那种睡衣。跟我想的不一样哎，就是早上起来衣服会翻上来。我以为你们就是公主裙啊，晚上还要戴个那个皇冠那样睡，就是发带啊那样子，然后睡觉这样子，就是十字交叉这样睡觉。但是我的是那种豹纹的，豹纹的袜子、豹纹的拖鞋、豹纹的那个睡衣。不，但是我是那种豹子的那种毛的那种，啊，就是可爱型的。豹子的连体的那种。视线都聚集在了小菊的身上。这个问题就是，每个人的通告不一样，主要是，就可能我在那个通告的时候，但他们也在另一个通告。就我不知道大家看没有最近湖南卫视的《全员加速中》，我觉得那是一个非常凶残的节目。怎么办？往哪走？他说我好奇怪。喂，等一下，喂！我参加完了之后，我第一次看节目的时候，我就算没有参加那一集，但是我整个人觉得特别的恐怖。最近参加那个芒果 TV 的那个始料不及的拍摄，是大型的古装冷知识。我演的是我一个人分饰了3个角色。进门左转。谢谢。不要说些我长得像门口云美眉的这些废话，拖下去，再砍一只手，下一个。然后就你才是妖吧？我一个人，然后演了那个丐帮的帮主。然后是不是大笑了？等一下，哦对哦，他还没播呢，他还没播。但是对，他就演了，我演了哔哔哔哔哔哔。我在这部戏里面演了哔哔哔，还演了哔哔哔，这就是我演的3个角色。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我。哦对哦，始料不及，听说你的荧屏出去了。谁？你？真的吗？是被捡到了？怎么可能？没有，完全没有。那是什么？又不是吻我。哦对，好像是最后2个男孩子吻在一起。你不是又剧透了吗？没有，这集已经播了，这集已经播了。对对对。最开始的时候可能男生多一点，但是后面就越来越发展，就现在就成了有一点男女老少其实都有吧。我觉得配音应该是女fan比较多吧，像你就是短发然后很帅啊，你自己到底男粉多还是女粉多？我一直很好奇。我自己也很好奇，他们不告诉我。我觉得还是我的室友，因为可能平常就是住在一起嘛，然后你给他发微信消息，他根本不回的。给他发10条，他也不回你，然后第2天跟你来说话的时候，就是依然就是好像没有收到你的微信一样。对，这个话怎么这么耳熟？怎么办？我最近好像不太爱回微信。他小菊有一个东西回的是最快的，是外卖吗？不管是在群里还是私给他还是怎么样，谁给他发，就是只要问他小菊吃东西吗？小菊吃那个吗？吃。我有一个就是跟他拍摄就习惯性用小手指勾刘海。唱就是在公演的时候，如果拿麦嘛，一定会翘小手指，然后不管什么歌我都下不来，就是拿的时候一定要这样，就是展示东西一定会翘个小手指这样，就是下不来。请领取你们接下来的任务卡。谁是黑暗料理王？游戏规则：任务分4轮，每轮游戏优胜者可以获得食材优先选择权。2组队，并且为自己的队伍取名、设定口号以及标志性动作。超级无敌队必胜！什么组合？鱼龟海鲜组。海鲜？你们起这个名字注定是被我们料理啊！洋葱辣死你们队！好怕哦！游戏1：动作1+1，由第1名成员随机做一个动作，下一名在上一名成员动作的基础上加一个新动作，以此类推。漏做动作或者忘记动作者淘汰，留到最后的成员所在的队伍获胜。我来了啊！第一个动作。9、10、
你也太惨了。没关系，好好休息啊。手错了，手错了，手是这样。拜拜，拜拜。2、3、4、再见。这个是什么动作？这个？哎，他说的手错了，害了你的队友。出去，再见。不是，不是。好，那来吧，我们俩最后了。错了，错了，先这个，先左手，是吧？啊，我赢了！耶！那我们就是拿出你的大杀器，咖喱酱吗？好，可以，给你做一个美味的料理。然后剩下的食材，他对我比较强。游戏2：名牌里面什么鬼？每队派出1名成员参加游戏，4人背后贴上名牌，名牌里写有一个词语，4人混战，撕下他人名牌，并且准确说出词语才能将其淘汰，留到最后的成员所在的队伍获胜。我已经看到，还有那个什么，我注入洪荒之力。你想一下我的战术。没有看到，拿走了。小公主，你看我的手都已经这样了。你刚刚就躲在后面，然后小四呀，小四把少雪从头发都拽下来。我们的名牌是不会轻易的狗带。我们什么组合不会轻易的狗带？游戏3：季部大 PK。8位成员分2轮进行比拼，每队派出1位代表参加比赛，给每人手上戴上季部手环，30秒内自由发挥，累积2轮季部成绩，总季部次数高的队伍获胜。我们是最少的。重点不是你们最少，是我一个人战胜你们2个人。怎样？游戏4：宝宝来了。8位成员参与，当导演报出一个数字，相对应的成员按次序做出指定动作，并且说出“宝宝在这里”，以此类推。每队身后准备3瓶水作为惩罚，做错就喝1瓶，桌上的水升到最后的一队获胜。这一轮从左边数第1个人开始。我是右边，你是左边，他的左边，左右不分呢，这孩子。节奏不对。喝水。
一瓶肉。你就输了。还要喝到6点。好饱哦。帮我喝一点点。要喝完。反正你也渴了。反正你也没。第二轮由分队成一个动作，由吴佩欣开始，通过口令。2个宝宝来了，1个宝宝来了，3个宝宝来了。希望下次。他错了吗？没错吧？错了吗？天哪！残忍的赛制。你们 H 队马上出去了。对不起，我对这个游戏有一点无奈。我不输了，一个，我错了。没事，还有1瓶呢，我们还不能输。咱们2个啊，是咱们2个，不是咱们2个，是那个。没事，我自己喝。7个宝宝来了，1个宝宝来了，1个宝宝来了。是他吗？就是他们本来已经到头了，7个宝就是我们的，开头就是你。3个宝宝来了，4个宝宝来了，5个宝宝来了。没了，我们面前没了，张宇哥什么都没了，什么都没，输光了荣耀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决出第1名1. 经过一系列的角逐，我们每个队伍手里现在都有4种食材。我们的终极任务就是，请利用它们做一道沙拉。我们这不是黑暗料理，我们这个是最可爱的料理。啊，别搬了，你不搬怎么吃啊？比较最是这个，把这个连起，看我们的颜色。我下不了手，我就这样可以吗？噔噔噔噔，这就是我们高个必胜组的辣条咖喱沙拉，真的很赞。我们刚刚分别尝了一下辣条和咖喱的味道，我觉得配在一起应该也是一个新料理，以后可以就是加入我们那个生活中心的必备菜单之一。就是我觉得辣椒跟苦瓜加在一起实在是太恶心了，所以我今天决定让大家都吃得开心，所以就用了2样大家平时都会吃的小零食。佐料可能你不太看得出来是什么。花生酱，花生巧克力。那个泡椒凤爪，然后加了花生酱，然后加了剁碎的洋葱，生的哦，要不要可以吃。这个颜色真的很微妙，闻起来也不错，但是口感就吃起来就是这个糖会特别的硌牙，然后那个橘子就是只有橘子皮，知道吗？没有汁，然后所以就笑里藏刀的一道料理。好啦，既然我们4个队的料理都已经做完了，但是我觉得不能这么简单就吃吧。我们要不玩一个游戏吧？玩输了的人就吃对方做的东西，吃其他队做的东西，好不好？就是一个人说我从来没有做过什么事，然后我从来没有吃过咖喱辣条，然后其他没有吃过的就安全，吃过的人就要受罚。我从来没有喝过白酒。哎，你喝过吗？张宇哥，你喝过白酒？也不接受，被逼的吗？我家爷爷不喝白酒会不开心的。那你现在就吃这个料理吧，你不吃他也不开心。你不用他指定。对啊，他指定啊，冉冉指定一个，吃他们那个。对吧？真的不能吃。吃这样更恶心。这么恶心吗？我从来没有抽过烟。哎。吃过2手烟。不是我很小的时候，就是跟我哥哥一起偷抽过爸爸的烟，但是必须要诚实嘛。你几岁的时候？三四岁。天哪，3、4岁那么个矮的一个小孩。没有，是在那个桌子下面偷偷蹲着。哦，好可爱！我想到那个画面了，太可爱了。看在小乌龟这么可爱的份上，那你就吃最可爱的料理。善良的人做出来的料理，吃多少都可以，随便吃。这就是棉花糖拌那个鲜贝。对。从来没有被人毫不犹豫的叫对过名字。我从来
有开着门洗澡过。今天呢，在偶像万万岁玩得非常开心，然后也做了各种奇奇怪怪的料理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希望你们可以吃得比我们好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新年快乐！的古装冷知识，我演的是我一个人分饰了3个角色。进门左转。谢谢。不要说些我长得像门口一个美眉的这些废话。拖下去，再砍一只手，下一个。就你才是妖吧？我一个人，然后演了那个丐帮的帮主，然后大秀啦，等一下。哦对哦，他还没播呢。他没播。但是对，他就演了，我演了哔哔哔哔哔哔。我在这部戏里面演了哔哔哔，还演了哔哔哔，这就是我演的3个角色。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我。哦对哦，始料不及，听说你的荧屏出去了。谁？你真的吗？是被捡到了？怎么可能？没有，完全没有。那是什么？又不是吻我。哦对，好像是最后2个男孩子吻在一起。你不是又剧透了吗？没有，这集已经播了，这集已经播了啦。对对对。最开始的时候可能男生多一点，但是后面就越来越发展，就现在就成了有一点男女老少其实都有吧。我觉得配音应该是女fan比较多吧，像你就是短发然后很帅啊，你自己到底男粉多还是女粉多？我一直很好奇。我自己也很好奇，他们不告诉我。我觉得还是我的室友，因为可能平常就是住在一起嘛，然后你给他发微信消息，他根本不回的。给他发10条，他也不回你，然后第2天跟你来说话的时候，就是依然就是好像没有收到你的微信一样。对，这个话怎么这么耳熟？怎么办？我最近好像不太爱回微信。就他小菊有一个东西回的是最快，从睁眼开始就非常清醒，绝对就是不会骂人，不会干嘛的。谁敢说自己从来没有迟到过？那来说说我们各自队里有什么，就是有谁是那种起床模范，就永远就是踩着点就是准时到的？我的队友他就是每天负责叫我起床，每次都是第一个坐上班车的人。那我们队是属于很现实，就是怕扣钱。很现实，一下子刺破了你们队。真的很现实，就是怕扣钱，就会一定踩着点，就是去车上坐着，不然就会扣钱。对。你知道当时我们队里我们的躲队，他有一个就是就一般就照镜子不是拿手机前面的照嘛，但他手机他壳的话翻开里面有个镜子，我当时觉得可高端了，让他专门给我买了一个。你知道怪兽有多夸张吗？他把镜子放在枕头底下，嘿，关着灯，他晚上睡着的时候把那个镜子抽出来，他关着灯也要拿出来照。而且最可怕的是，他没有镜子的时候，他会拿自己的手假装看到自己的样子，然后觉得挺好的，然后就放下。比如说我跟张宇哥呢，就是母子，对，就是这样，就是因为我们俩关系好嘛，然后张宇哥就可能年纪比较小，然后粉丝就说你们站在一块儿有那个母子像啊，非要给我们定一个 CP， 知道吗？对，非要分什么分手，就是我们就是好闺蜜了。什么颜色呢？有水蓝色跟粉色，但是粉色我已经很少穿，还是蛮少女心的。哎，有一点点了。可是我觉得穿宽大 T 恤睡觉嘛，就是它会飞起来。你早上就是它不盖着你，盖着头啊，下面都没有。像我一般都不穿睡衣睡觉。对呀，我也是，我终于等到了你。我希望裸睡。入团之前我都是裸睡的，但是我们现在不是很多人住在一起嘛，然后平常也有室友啊，就不太方便。但是我觉得那边穿那种花花的那种，就小公主小飞袖，然后那个长裙啊，白色那样啊，这个还真没有。真没有吗？一般都是穿就很简单的纯色的那种睡衣，跟我想的不一样哎，就是早上起来衣服会翻上来。我以为你们就是公主裙啊，晚上还要戴个那个皇冠那样睡，就是发带啊那样子，然后睡觉这样子，就是十字交叉这样睡觉。但是我的是那种豹纹的，豹纹的袜子、豹纹的拖鞋、豹纹的那个睡衣。不，但是我是那种豹子的那种毛的那种，就是可爱型的豹子的连体的那种。视线都聚集在了小菊的身上。这个问题就是，每个人的通告不一样，主要是，就可能我在那个通告的时候，但他们也在另一个通告。就我不知道大家看没有，最近湖南卫视的《全员加速中》，我觉得那是一个非常凶残的节目。怎么办？往哪走？他说我好奇怪。喂，等一下，喂，
我参加完了之后，我第一次看节目的时候，我就算没有参加那一集，但是我整个人觉得特别的恐怖。最近参加那个芒果 TV 的那个始料不及的拍摄，是大型。大家的睡衣都是什么样的？什么颜色呢？有水蓝色跟粉色。可是我觉得穿睡觉嘛，就是它会飞起来。你早上就是它不盖着你，盖着头啊。像我一般都对呀，我也是，我终于等到了。作为一个偶像，你们竟然不太方便。这个还真没有，下面都没有，一般都是穿就很简单的。但是我的睡衣是那种。欢迎来到偶像万万岁！恭喜你得到一个特权，你可以指定一位成员做指定的表情。我们的目标是没有节操，你懂的。Go。嗨，你好。我现在派给你个任务，你做一个你认为你最猥琐的表情，好不好？3、2、1。你现在做了一个很猥琐的表情，你如果开心的话，你可以找一个人做一个更猥琐的表情，好不好？现在这个任务交给你了，去吧。过来。Come on， 阿姨，嗨。你要做一个很厉害的表情，1、2、3。来做一个娇羞状的吧。我们来去寻找下一位。有情报说他好像在试衣间里面呢，我们赶紧过去看看吧。酷酷啊！他果然在这里。你的任务是，名字叫做气死宝宝了。哼，下面要由你去找下一个人，所以我把这个交给你。哎，冉冉，好。大家想看到我们的可爱的成员做抓狂的动作是什么样子吗？下面就由宋欣冉来给大家表演。好啦，那么现在呢，我要去寻找一下戴萌前辈啊，他在哪儿？就让你做一个表情，做一个表情。好，来吧。对，我就是最后一个，所以我们任务就是完成了，对吧？完成了，没有整到我。醉什么醉？起来嗨！大家好，我们是 SNS48。我是属于起床一睁。大家的睡衣都是什么样的？什么颜色呢？有水蓝色跟粉色。可是我觉得穿睡觉嘛，就是它会飞起来。你早上就是它不盖着你，盖着头啊。像我一般都对呀，我也是，我终于等到了。作为一个偶像，你们竟然不太方便。这个还真没有，下面都没有，一般都是穿就很简单的。但是我的睡衣是那种。欢迎来到偶像万万岁！恭喜你得到一个特权，你可以指定一位成员做指定的表情。我们的目标是没有节操，你懂的。Go。嗨，你好。我现在派给你个任务，你做一个你认为你最猥琐的表情，好不好？3、2、1。你现在做了一个很猥琐的表情，你如果开心的话，你可以找一个人做一个更猥琐的表情，好不好？现在这个任务交给你了，去吧。
，Come on， 阿姨，嗨，你要做一个很厉害的表情，1、2、3。我们来做一个娇羞状的吧。我们来去寻找下一位。有情报说他好像在试衣间里面，那我们赶紧过去看看吧。酷酷啊！他果然在这里。你的任务是，名字叫做气死宝宝了。哼！下面要由你去找下一个人，所以我把这个交给你。哎，冉冉，好。大家想看到我们的可爱的成员做抓狂的动作是什么样子吗？下面就由宋欣冉来给大家表演。好啦，那么现在呢，我要去寻找一下戴萌前辈。啊，他在哪儿？就让你做一个表情，做一个表情。豹纹的袜子、豹纹的拖鞋、豹纹的那个睡衣。不，但是我是那种豹子的那种毛的那种。就是可爱型的。豹子的连体的那种。视线都聚集在了小菊的身上。这个问题就是，每个人的通告不一样，主要是，就可能我在那个通告的时候，但他们也在另一个通告。就我不知道大家看没有，最近湖南卫视的《全员加速中》，我觉得那是一个非常凶残的节目。怎么办？往哪走？他说我好奇怪。喂，等一下，喂！我参加完了之后，我第一次看节目的时候，我就算没有参加那一集，但是我整个人觉得特别的恐怖。最近参加那个芒果 TV 的那个始料不及的拍摄，是大型的古装冷知识。我演的是我一个人分饰了3个角色。进门左转。谢谢。不要说些我长得像门口游泳美眉的这些废话。拖下去，再砍一只手，下一个。然后就你才是妖吧？我一个人，然后演了那个丐帮的帮主。然后大秀啦，等一下。哦，对哦，他还没播呢。他还没播。但是对，他就演了，我演了哔哔哔哔哔哔。我在这部戏里面演了哔哔哔，还演了哔哔哔，这就是我演的3个角色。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我。哦，对哦，始料不及，听说你的荧屏出去了。谁？你？真的吗？是被捡到了吗？怎么可能？没有，完全没有。那是什么？又不是吻我。哦，对，好像是最后2个男孩子吻在一起。你不是又剧透了吗？没有，这集已经播了，这集已经播了。对对对。最开始的时候可能男生多一点，但是后面就越来越发展，就现在就成了有一点男女老少其实都有吧。我觉得配音应该是女fan比较多吧，像你就是短发然后很帅啊，你自己到底男粉多还是女粉多？我一直很好奇。我自己也很好奇，他们不告诉我。我觉得还是我的室友，因为可能平常就是住在一起嘛，然后你给他发微信消息，他根本不回的。给他发10条，他也不回你，然后第2天跟你来说话的时候，就是依然就是好像没有收到你的微信一样。对，这个话怎么这么耳熟？怎么办？我最近好像不太爱回微信。就他小菊有一个东西回的是最快的，吃外卖吗？不管是在群里还是私给他还是怎么样，谁给他发就是只要问他小菊吃东西吗？小菊吃那个吗？吃。我有一个就是跟他拍摄就习惯性用小手指勾刘海。唱就是在公演的时候，如果拿麦嘛，一定会翘小手指，然后好来吧。对，我就是最后一个，所以我们的任务就是完成了，对吧？完成了，你就整到我。醉什么醉？起来嗨！大家好，我们是 SNS48。我是属于起床一睁眼，从睁眼开始就非常清醒，绝对就是不会骂人，不会干嘛的。谁敢说自己从来没有迟到过？那来说说我们各自队里有什么，就是有谁是那种起床模范，就永远就是踩着点就是准时到的？我的队友他就是每天负责叫我起床，每次都是第一个坐上班车的人。那我们队是属于很现实，就是怕扣钱。很现实，一下子刺破了你们队。真的很现实，就是怕扣钱，就会一定踩着点，就是去车上坐着，不然就会扣钱。对。
你知道当时我们队里我们的躲队，他有一个就是就一般就照镜子不是拿手机前面的照嘛，但他手机它壳的话翻开里面有个镜子，我当时觉得可高端了，让他专门给我买了一个。你知道怪兽有多夸张吗？他把镜子放在枕头底下，关着灯，他晚上睡着的时候把那个镜子抽出来，他关着灯也要拿出来照。而且最可怕的是，他没有镜子的时候，他会拿自己的手假装看到自己的样子，然后觉得挺好的，然后就放下。比如说我跟张宇哥呢，就是母子，对，就是这样，就是因为我们俩关系好嘛，然后张宇哥就可能年纪比较小，然后粉丝就说你们站在一块儿有那个母子像啊，非要给我们定一个 CP， 知道吗？对，非要分什么分手？其实我们就是好闺蜜了。什么颜色呢？有水蓝色跟粉色，但是粉色我已经很少穿，还是蛮少女心的。有一点点了。可是我觉得穿宽大 T 恤睡觉嘛，就是它会飞起来。你早上就是它不盖着你，盖着头啊，下面都没有。像我一般都不穿睡衣睡觉。对呀，我也是，我终于等到了你。我希望裸睡。入团之前我都是裸睡的，但是我们现在不是很多人住在一起嘛，然后平常也有室友啊，就不太方便。但我觉得那边穿那种花花的那种，就小公主小飞袖，然后那个长裙啊，白色那样啊，这个还真没有。真没有吗？一般都是穿就很简单的纯色的那种睡衣。跟我想的不一样哎，就是早上起来衣服会翻上来。我以为你们就是公主裙啊，晚上还要戴个那个皇冠那样睡，就是发带啊那样子，然后睡觉这样子，就是十字交叉这样睡觉。但是我的是那种豹纹的。游戏2，名牌里面什么鬼？每队派出1名成员参加游戏，4人背后贴上名牌，名牌里写有一个词语，4人混战，撕下他人名牌，并且准确说出词语才能将其淘汰，留到最后的成员所在的队伍获胜。我已经看到，还有那个什么，我注入洪荒之力。想一下我的战术。这4个人只在一个区域里了，真的吗？是吧？没有看到，拿走了。小公主，你看我的手都已经这样了。你刚刚就躲在后面，然后小四把少女的时候头发都拽下来。我们的名牌是不会轻易的狗带，我们什么组合不会轻易的狗带？游戏3，季部大 PK，8位成员分2轮进行比拼，每队派出1位代表参加比赛，给每人手上戴上季部手环，30秒内自由发挥，累积2轮季部成绩，总季部次数高的队伍获胜。我们是最少的，重点不是你们，不管什么歌我都下不来，就是拿的时候一定要这样，就是展示东西一定会翘个小手指这样，就是下不来。请领取你们接下来的任务卡。谁是黑暗料理王？游戏规则：
这5分4轮，每轮游戏优胜者可以获得食材优先选择权。两两组队，并且为自己的队伍取名、设定口号以及标志性动作。超哥无敌队必胜！什么组合？鱼龟海鲜组，海鲜。你们起这个名字注定是被我们料理啊！洋葱辣死你们队，好怕哦！游戏1：动作1+1，由第一名成员随机做一个动作，下一名在上一名成员动作的基础上加一个新动作，以此类推。漏做动作或者忘记动作者淘汰，留到最后的成员所在的队伍获胜。我来了啊！第一个动作。然后，我已经要忘了，我已经要忘了。9、10。耶！你也太惨了，没关系，好好休息啊。手错了，手错了，手是这样。拜拜，拜拜。2、3、4，再见。这个是什么动作？这个？哎，他说的手错了，害了你的队友。3，出去，再见。2，不是，2不是。好，那来吧，我们俩最后了。错了，错了，先这个，先左手，是吧？啊，我赢了！耶！那我们就是拿出你的大杀器，咖喱酱吧。好，可以，给你做一个美味的料理。